好，回到節目來關注的這個焦點呢，是新華社最新的報道，在這個禮拜呢，他們報道說，軍事法院在5月7號這一天一審宣判2位前防長，也就是魏鳳和和李尚福，因為受賄罪等罪名被判處死緩，死緩就是死刑，但是緩刑2年，並且呢還剝奪政治權利終身，沒收個人全部的財產。而在死緩2年期滿之後，減為無期徒刑、終身監禁，不得減刑和假釋。魏鳳和是72歲，曾經在2018到2023擔任中國大陸的國防部長。李尚福呢是68歲，他是接替魏鳳和出任防長的啊。那前後任，那他這個李尚福的任期呢未滿8個月。2個人都是在2023年被軍事紀檢機關立案備查，那也進行了審查。解放軍報呢最近在封面刊登了一個標題啊，是堅持有腐必反、有貪必肅的這個評論文章，痛批軍隊是拿槍桿子的，軍中絕不能有對黨懷有2心之人，絕不能有腐敗分子藏身之地。所以莊老師，您先幫我們看一下這一次啊，魏鳳和李尚福2人的判決，您看到的重點是什麼？那也有人在研究這是反腐的漏點呢，還是畫下了句點？應該不會是句點吧？我的看法是這樣，它是句點，不過只是漫長詩篇中的一個句點，是哦，因為它是一個進行式哈。那當然，這個其實如果到中國當地的微博去看，對於這段評論是不多了哈，可能是政治性，但是如果到海外華人的社群看，蠻多評論，基本上都是正面評價，而且大快人心，為對肅貪反腐啊正面評價，給習近平按讚。但話說來了，有些玄機對我們耐人尋味，特別是主持人榮哥剛剛講的嘛，解放軍報特別強調啊。軍中絕對不能對黨懷有2心之人啊！所謂懷有2心，就表示這些人手腳不乾淨之 A 錢之外哈，恐怕還有2心啊，也就是不夠忠誠。這是第一個耐人尋味的地方。第二個呢，這個魏鳳和72歲了哈，算一個老將。那原本大家認為他應該安全下莊，因為他卸任之後才有李尚福來接任嘛，誰知道沒有安全下莊啊？他是卸任之後才被這個起訴，而且判得很重哈。那表示說，過去講的安全下莊，現在應該已經不存在。第3點呢，大家關切說，接下來會不會把這個人事補齊？好，那當然，我們觀察到，好像中共官方比較偏向寧缺毋濫，這個職缺也缺了好一陣子了哈，也沒有把它補齊相關的這個職等哈。那也擔心說，未來地補上來人選，即便在這個黨的會議有推出新的人選，那這個遞補之後呢，會不會因為過往的一些肅貪的一些舉動，讓他比較在部隊管理還有裝備採購研發變得比較保守，而影響到戰力？特別是他新任人選上來之後，會不會對部隊掌控也不夠到位？對。那此外有耐人尋味的地方哈，其實我們也看到海外華人社群也提出一些質疑啦。第一個，這是不是制度有問題？不然怎麼一直有貪腐行為出現？雖然說這幾年習近平雷厲風行，辦得起了大案啊。那但是呢，不要忘了哦，根據國際透明組織它的一個青年印象排行榜，在兩岸3地的華人社群裡面呢，香港是最前面，排12，只輸給在亞洲只輸給新加坡。咱們台灣排24，那中國呢排76，才小幅成長，表示還是重度貪腐的國家。雖然說屢有這個肅貪的大案，但是不是呢？制度有問題。當然，另外也有人提到一點，就是說這個反貪腐是沒有止境，沒有任何動不了的鐵帽子王。因為就在去年9月啊，在北京大學一位副校長叫任宇中，他是這個80後，是一個年輕的學術之星，也因為貪腐啊，被批評為這個靠校吃校吃學校的也被拔掉，表示說連最清純最乾淨的學術界又有這種貪腐惡行，所以說我才會說這是一個漫長詩篇，現在只是暫時畫下裡面的一個小句點而已，未來還有待觀察。是解放軍軍方所遺留下這個高層所遺留下的遺缺大家也在看是說今年的五中全會會不會逐漸的補齊，還是說對北京中央來講其實還不急還要再觀察一段時間。那在台灣這邊呢，我們看到了這2天立法院呢最新通過了保衛國家安全及強化不對稱戰力計劃採購特別條例最終在這個朝野的角力之下呢，7800億元的這個版本通過，那包含了已經公開的110億美元的部分就折合台幣大概3000億，還有呢預期在1年內美方將同意出售的第2批，也就是4800億台幣左右的部分加起來正好是7800億。條例
第5條明列說，採購項目包括第一批的，就是剛剛提到美方的那110億已經有發價書的，已經公開的，像是呢 M109A7 自走炮、海馬式，還有包括呢反甲型無人機飛彈系統啊、標槍反甲飛彈、托式2B 反甲飛彈等等。但第2批呢，要等到美方後續的發價書還有軍售項目的內容而定。可是現在也在討論是這個部分會不會受到下周習川會的影響，目前也是深受關注。而國防人士私下說明啊，在規模就是行政院版本所提出的1.25兆的版本當中呢，不論是台灣之盾啊，也就是空中重層攔截網、遠距精準打擊、無人機、軍工產業、直管決策輔助，就是 C5ISR 啊，那每一項呢都是當前台灣國防非常需要的7大能力，缺一不可。不論是哪一個部分打折扣，都會重傷台灣的國防整備。好，先問接大使的是7800億，現在最新通過這一筆軍購條例哈，當然未來還是在編預算，然後呢還要再細審。那特別強調是會購買美方最新式的武器，但是從戰略上、政治上，您覺得真的滿足了台灣實際的國防需要嗎？要看你將來你要用打什麼樣的戰爭嘛。對。那現在這些武器的話，說起來看起來，我就是打一種城鎮戰，還有焦土戰的所用武器。是你這種標槍飛彈你打不遠啊，你那個針刺飛彈你打不遠啊。那反甲武器，那就是你假設說中國大陸的這個裝甲部隊已經登上台灣島嘛，對，它已經源源不斷的，好像從台北港打下來了，滾裝貨輪趴下來，對不對？100輛裝甲車下來，所以你才會搞這些標槍啊、飛彈啊，就是反甲武器啊。那所以這些武器基本上就是打城鎮戰，都已經登陸後了。哎，對对，登陸後，現在都是，還有你的海馬式也打不遠啊。海馬式你台北打台中，台中打高雄，對，那就是說準備打一場這個在島上的一場啊，這個好所謂的一種決戰。是，哎，那我看上一次這個我們那個國防部門的那個台灣防衛的，就是說還要運用地形地物來做好怎麼樣哈，在本土的保衛戰，所以這個武器大概就是這樣啊。那最近也有一個我們過去的一個高階將領，對於我們買這個美式的這個裝甲車哈，大有意見，大有意見。那當然就是說這是第一階段啦，第一階段。那第2階段很多都是比如說遠程的攻擊武器，可是現在就變成就是說遠程的攻擊武器，美國在這一次打伊朗的戰爭裡面消耗甚多哈。甚至薩德飛彈系統啊，高空反導系統啊，韓國拆了送到中東去，然後還有就是說，你這些遠程的這種打的武器，你需要什麼？你需要你的所謂的這些偵察系統，你的雷達系統蠻重要。系統問題，哎，系統問題。那你的雷達系統基本上是不是有獨立的運作能力？哎，這跟你擁有這些武器能不能使用啊，這是一個相連接的。大使剛剛點到了一個交付延緩的問題哈，那現在下禮拜川習會就要登場了哈，大家也在關注的是說，哎，有關於台灣軍購的部分，您覺得最不樂見的情況會是？沒有，現在就變成就是說有傳言啦，就是說這個軍武的問題會凍結，哎，售台軍武的部分會凍結。不過我是認為，這個是有可能啊，也不覺得絕對，因為川普是視錢如命，你只要願意拿錢，他先收了，什麼時候給貨我也不曉得。對，那你錢先入袋啊。對，那我們現在有將近700枚的愛國者防禦飛彈，那就是說你的預警系統啊，那現在你要考慮就變成這個愛國者也好的話，這次在這個中東的戰爭裡面消耗非常快。那美國如果是不是有時間很快加趕進來？那沒有稀土的情況之下啊，這一些精準的導彈、防空武器啊，是不是很快能夠交貨？對，那就變成就是說，如果說是4年5年的話，那很可能這4年5年之間，如果兩岸發生軍事衝突的話，我們這些錢就是白花了。對，哎，就講到實際的國防需要啊，尤其是台灣這邊，我們特別需要什麼啊？因為鄺老師也是軍武方面的專業，所以。對於有匿名國防人士說呢，如果你砍掉這部分呢，就會重傷台灣國防整備這個說法哈，您有什麼不同的看法？當然因為就國防人士來說，最好是你1毛錢都不要刪，你刪到1塊錢就是1.25兆，對，就按照1.25兆通過，你只要刪掉
刪掉1塊錢，也是對我們台灣國防整備的重傷。但是我們必須要看，那好，那我們的台灣，就他們所說的台灣國防整備的目標是什麼？對，謝大使剛剛講得很清楚。就如果我們按照過去，因為每隔一段時間，國防部必須要發國防白皮書，那我們台灣的國防政策，包括我們的國家安全策略、我們的防衛策略，包括我們未來建軍備戰的方向，其實都在國防白皮書裡面。但是如果你拿國防部過去這幾個版本，包含從蔡英文政府到現在賴清德的這個執政的這個期間，國防部不斷的在更新的，因為你有一貫性嘛，在更新的這些白皮書裡面，你去套這次的採購，其實你有很多對不到。但是真正在按照我們過去國防部按照國防白皮書建軍備戰的方向，向美方提出來的很多軍購的需求，到現在都沒有到貨，所以其實我會，就是當大家在討論這些問題的時候，有時候我會有疑惑，就是未來採購的預算砍掉，對台灣的國防整備是很嚴重的傷害。那些沒有交貨的，難道就不是傷害嗎？而且那個沒有交貨是按照實打實，按照我們現在的國防，這是國防部的說法，沒錯，是國防部按照我們现在建軍備戰的目標、需求跟要求，我们现在不管說你要打什麼樣的仗，那個也許容會有很多的討論空間。但是過去你是按照你的國防白皮書，那你向立法院申請預算，那根據這個預算的分配去向美方採購。那但是在這次的特別軍事軍購預算裡面，我們沒辦法折射回你原本國防白皮書寫的這些東西，但我們只知道在這裡面。加強的都是台灣韌性防衛的這一塊，不是那個韌性的韌，是堅韌的韌。對，就是有關於台灣韌性的部分。所以，我們從不管是1兆2000億，還是8000億，還是7800億，所有目前我們已經通過的國防預算裡面，我們只發現目前我們只想要達到的一個目標，而且是很單純的目標，就是萬一台灣海峽發生衝突的時候，台灣不可以太早投降。沒錯，是這樣。所以其實拉回到剛才邱老師分析的哈，就是以目前兩岸的局勢來看哈，就越來越緊張，這個風險係數其實是越來越高的。那這表示說，會不會台灣的軍購預算只會無限制的往上加？但是呢，風險係數因為一直在增加，所以呢，就算是預算變高了，越來越高，可是有個問題，拉回到我們自己要思考的，保障也會因此而越來越高嗎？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中美互動牽動全球，美中競爭，地緣爭霸，外交、軍事、科技、經濟，多元觀點，權威分析，一同掌握2026全球新秩序、新賽局。每周6日，寰宇全世界，帶您走進全世界。好，這個階段我們要特別來關注的是殲35的最新發展哈，因為最近有一架殲35上面印有航空工業英文的縮寫啊 AVIC 的標示，那編號是0001，這個領型戰機呢在央視的節目當中亮相。中國之聲特別報道引述了軍事評論員傅前紹的看法，表示在央視亮相的這架殲35呢，跟現有的殲35A 有一定的區別，而這架亮相的戰機啊，可以看到它前起落架的支柱是比較細的，而且是單輪，應該是空軍版本的殲35A 的改進型，而不是海軍的艦載版。另外呢，戰機的塗裝跟目前空軍、海軍的塗裝不同啊，這個機身都塗滿了淺灰色，比較簡單。顯然呢，還沒有按照用戶的要求來噴漆。那因此呢，傅前紹是研判這架型號有可能是這個殲35A1。這個一是什麼意思呢？就是出口哈 ，export 的意思。而他認為啊，巴基斯坦有可能變成殲35A1的第一個買家。好，那當然從這個報道當中是一些研判，這個還需要更多完整的訊息。不過從目前看起來，這個報道的亮相的殲35啊，這架戰機我們怎麼看？就是說，邱老師，您覺得殲35系列戰機是不是已經具備了能力，可以轉而量產出口了？您覺得？我們應該講說，從去年的印巴空戰，也是就是去年的這個月5月的印巴空戰之後，實戰那因為這有實際上的實戰，所以對巴基斯坦來說，那他面對印度的壓力，因為印度有可能跟
俄羅斯在恢復原本蘇武器，就是对印度來說，這是它的六代機，那可能印度可能會拿到蘇武器，那就巴基斯坦也許殲10C1就沒辦法，維持一定的戰力上可能就有落差了。那為了彌補，因為其實印巴之間的關係，中國大陸一直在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調控風險，就你只要不要讓巴基斯坦的實力差印度太多，印度就不會冒險。那印度不敢冒險，雙方這個方向就不可能大打起來，因為大打起來就在中國大陸的旁邊，其實對中國大陸也是一個很大的威脅。所以中國大陸一直在微調印度跟巴基斯坦的實力，就是它會希望巴基斯坦可以在力量上面可以壓制印度，維持一個 balance。對，但是又不會讓巴基斯坦的實力，讓巴基斯坦也去冒險，所以你必須要去就非常精密的去調整雙方的軍力的平衡。那殲35A1的，就是我們暫定它是殲35A1，殲35A1其實它是一個更早的，就是其實一個早期研發型。那這個我們大概都很早就知道，殲35有一個準備出口外銷版本，但我們不知道要出口外銷給哪個國家。雖然外面傳聞呼聲最多就是巴基斯坦。對。那在去年巴基斯坦跟印度空戰之後，巴基斯坦對中國戰機的實力大概不會有什麼疑問，他們現在考慮的只是中國大陸願不願意賣而已。那我們知道。這台編號0001大概是在做那個真正出口前的整合。為什麼？因為巴基斯坦買中國的戰機有一個，你不能說壞習慣，就是他們希望能夠在這個預算裡面盡量中方能夠給他們最好的東西。但是你錢就是這樣子嘛。所以我們可以知道，這一定是空軍型，因為巴基斯坦沒航空母艦，所以不需要買到海軍型。那巴基斯坦因為自己國家的經濟實力，它也不是一個可以像中東土豪一樣，就愛買什麼就買什麼，它是精打細算。那在這個過程裡面，其實也不能說，就是中國大陸的航空工業體系沒有得到幫助，因為巴基斯坦畢竟過去長期以來，他們用 F-16，用很多西方的戰機，它有很多西方軍事武器的使用經驗，而這個使用經驗會在這個過程裡面反饋給中國大陸的戰機研發單位，那這個是一個良好且正向的循環。那我相信，既然0001已經出來了，那未來可能會有一年到2年，雙方在做這個測試。我想不會太快，但是在朝這個方向走。OK， 剛剛提到這個殲35戰機啊，因為是非自用型號，而是一架呢正在備貨階段等待交付的這個機型啊，所以呢有個軍文網站，那畫面當中我們看到這個 Army Recognition 呢，他們就報道說呢，中方正式將解放軍的艦載型這個匿蹤戰機殲35呢命名為藍鯊，而殲35的機體啊也配備了彈射桿，那可以跟福建號的電磁彈射系統相容。另外，殲35呢也被評估啊，可以在遼寧號、山東號之間啊滑躍起飛航線上來運作。那顯示呢具備跨3型航線的一個適應能力。它的最大起飛重量大約有3萬公斤，使用內部燃流時候的這個作戰半徑呢大約是1200公里。整體尺寸跟任務定位大致是媲美，就是跟對標這個美軍的 F-35C 哈。那所以殲35目前被認為解決3航母之間的相容性問題。所以總的來看，大使您怎麼看殲35剛剛提到的 F-35，就是美軍的 F-5代機之間的比較，同等戰力還是在戰力上面？因為美國的那個 F-35已經上航母了，已經蠻久的哈。那中國大陸現在3航母來講的話，5代戰機還沒有上航母，所以現在殲35那個航母型的已經實驗成功了，而且它也可以。中國大陸的這個起飛的方式有2種嘛，一個就是滑跳式的，就是用那個板子往上滑上；另外就是電磁彈射啊。所以電磁彈射事實上的話，就變成這2種這種起飛方式，殲35現在都通過考驗了。最近好像在南海也都試驗成功了，就是 A 降 B 降啊。那麼從這個滑跳式的起飛，然後再降到這個電磁彈射的，那電磁彈射起飛再降到滑跳式，所以就變成就是說，
把殲3就是說殲35它在就是說變成一個艦載機的功能哈，已經發揮到該有的基本應該有的功能。那這個對中國大陸當然就是說整個的這個海空聯合作戰，基本上就是說這個航母戰鬥群的戰鬥力哈是一個很大的提升。用完備，因為本來美國事實上它在這個它的航母部隊主力還是大黃蜂，還是 F-18，它並沒有到第5代。那 F-35也不是所有地方都有配備。不過就是說殲35它是雙發的，它的體積也比較大。美國的那個 F-35它還是單發的，所以就作戰量、作戰的半徑、掛彈量啊，還有它的整個將來是很多可能都是雙座的啊，就是說它有一個駕駛的，一個是負責作戰武控，對，武控的，它的這個將來的應該它的作戰能力，我覺得會超過 F-35。那更不要說中國大陸的6代機，現在已經前一陣子去年的時候，我們看到好多在成都上面也出現了，在好多地方出現，沈飛啊，還有這個陳飛都有這個6代機了。那美國現在還在慢慢跑。而且我覺得最近川普加入了美國的軍武這種設計啊，要1兆5000億美金的這個設計，居然設計了一艘它大概45000噸的一艘超級的一艘戰艦，哇，那不是日本的大和號嗎？就是說在2次大戰最早就被人家幹到海底的。對，那現在說實在，航母一艘兩枚、3枚這個鷹擊20就已經無處可遁了。你搞那個4-5萬噸的這種軍艦有什麼用？而且都在打擊範圍。大使剛剛點到是中美之間的這個軍力啊，其實距離拉得越來越近哈。其實美方在全球投射也出現所謂的戰力不足的問題哈。因為五角大廈最近也宣布啊，要從北約的盟邦就是德國撤離5000名的駐軍。那北約的發言人還發文表示說，這項調整凸顯出了歐洲更有必要來持續提高國防投資，而且在歐洲的安全啊共同安全上面承擔更大的責任。另外，德國防長也表示呢，這些都在預料當中哈。他也說，我們歐洲必須要為自身安全承擔更大的責任。但事後也有分析認為說呢，美軍撤離兵力啊，就算是撤離掉5000名的駐軍，其實不是重點啦，部署的武器才是重點啊，尤其是防空飛彈。這個是至為關鍵。好，那講到歐洲，現在還沒結束的俄烏，我們看到5月10號要開始停火3天。雖然停火3天，距離終戰整個終戰還有一段距離，可是呢，在這個北約沒有辦法實際阻止俄羅斯東擴，現在又面臨到美國撤軍，北約自己的價值跟自保之道，邱老師，莊老師怎麼看？是。嚴格來講，北約這個奇怪組織應該35年前就應該解散了哈。因為大家都知道嘛，1991年蘇聯解體，東歐民主化，那北約死對頭華沙公約組織也解散了。是。那照理來講，應該沒有存在必要，就意外又多活了35年。那當然，因為俄烏戰爭的關係，北約又被拿出來在台面上被大家熱議哈。但如果你觀察最近的歐洲的主流媒體報道，基本上他們認為哈，俄烏戰爭也會變成一個僵局，也就是說這個。俄羅斯會在已經斬獲了烏克蘭領土哈，包含2014年的這個克里米亞，還有後來頓巴斯地區、烏東烏蘭，這些加起來相當於12萬平方公里，大概佔烏克蘭大概1/5哈的領土。3個半台灣呢會進行有效統治。那烏克蘭拿不回去，所以烏克蘭一定會發動敵後的襲擾行為，比如說游擊隊，讓俄羅斯不得安寧。那俄羅斯也想方設法去裂解北約組織。讓北約組織呢一樣不得安寧，所以有人認為北約未來若存下來。